大象拦路，亮哥也没见过这样的呀。昨天在海滩上给我摆了一个篝火晚宴，原始森林里边给你拓出一块地，然后在上面盖上小帐篷，每一个帐篷里面安排3个私人管家，这就是我的一个管家，门口带一个司机，每天早晨带你们去看看什么大象啊、豹子呀，然后各种野猪啊，这在欧洲叫野奢，又野又奢。这个路啊，它是各种各样的交错的啊，是通往每一个小别墅、每一个小帐篷。你每次出来的时候，你要打电话，打电话干嘛？你去叫你的管家带你出来，为什么？没准你走着走着前面有一大象，这大象，没准走着走着前面就趴着一个金城堡，没准这大象就跑你游泳池里去喝你的水去了。美国人是不是都要这么打招呼？Yes， 蹭那个身汗，我告诉你，吃饭的地方都是一个大帐篷啊，兄弟们，看上面。泳池、灯光，那还一姑娘，那还一姑娘。这个酒店居然还提供来访客人根据肤色的随机速配，你们只要互相感兴趣，不分性别、不分肤色，你们就可以一起在原始森林里边看大象。黄种人在这边比白人还要更稀有。Very beautiful。今天生日是吧？是的。Happy birthday。在你办入住的时候，就一定要把保险买好了。酒店啊，为了欢迎我，还给我摆了一个烛光晚宴。昨儿在海滩给我摆了一篝火晚宴，给我准备2包礼物。今天把他们这斯里兰卡最顶的酒店的野奢里面最顶的房间特意安排给我了。泳池就挺有设计感的啊。他们说啊，非洲的野奢是最顶的。这次啊，先带你们看一下斯里兰卡亚拉国家公园里面位于酒店排行榜第1里面最顶的房间什么样。你做什么，管家就在门口等你。门口啊，真的会有象来吸这个游泳池里面的水。然后这些小窗户，看这小窗户，看没有？全部都得给它关上，夜里都关上。为什么？不是防止别的，有蛇会爬进来。小的蛇无所谓，蟒蛇就危了，兄弟们。昨天泡的澡，其实有点硬，感觉不是很舒服。但是野奢嘛，你的环境不能太好，太好就没有那种在野外生活的感觉了。你得往上推一下，再拉。哎呦，听着就通畅。小的一个卫生间还没我在迪拜的储藏室大呢。我跟你们说啊，现在不知道这些有钱人脑子都怎么想的，花斯里兰卡这边最顶的价格住这么一个酒店，就是找这种原始的感觉，里面带着那种奢侈的那种元素。反正亮哥睡觉啊，一般都是门锁好了，窗户锁好了，把这个拉下，有安全感。就这个房间啊，已经是他们这边酒店里最大的泳池房间了，而且是个套房，小桥流水、小泳池，嗨，全都是这种帐篷风格。唯一的套房，助理啊，你就住这儿，保护我的安全。有什么小野兽、什么小坏人，全都给我挡在门外。这个小桥就是你跟我之间的一个工作的桥梁。哎，拍一个。就不让我出去，外头有海不让我去，门口有蛇不让我去，是给我劝这里了。兄弟们，Very nice，Very nice。5点半啊，我们在斯里兰卡的国家森林的大平原上，坐着专门的这种越野大吉普，我们来顶着朝阳看一下这些野兽到底是怎么活动的。进了这个关卡，我们就进入到了另一个世界。我的小助理跟我的小管家，然后前头还有一小司机，这就是 VIP， 就是你看个报你也得是VIP。你看看啊，排了这么多人，这快速通道，我们就是头车。司机不给你介绍了，给你介绍一黑人小哥。哎 ，Nice to meet you。耶。哎，我的安全你负责啊。OK。Good morning。Hello。Good morning。这个酒店也算是这一片最顶的酒店了，但是这条路就没有一个人休息啊！你受不了，看这小老黑。Good morning， 我还有个电话。就连这酒店这个抬高这个啊，都是一棵倒了的树。我以为这酒店塌了呢。头车第1台车的第1个座位，遇见豹遇见象的时候，我是第一个见着的。你在嘲笑我是吗？不笑了。我现在就在斯里兰卡最大的这个热带雨林里面，就前头有一辆头车，它会通过这个鸟叫声去识别你在一个什么区域会碰到一个什么样的猛兽，然后我们再去开着车过去找它们。第一次带你们在斯里兰卡的原始森林里面看日出，亮哥为什么带你们去这么多你们没有去过的地方，而不仅仅是在日本的东京？就是我想用我的眼睛带你们来看真实的世界是什么样的。最后一天了，兄弟们。明天就要离开这个野奢酒店了，然后都挺野的，来自于美国的小姐姐挺野的。
very nice， 他们就是特别亲近的人，就特别好接触的那种感觉，跟亚洲人完全是不一样。其实我拍过很多的酒店，像东京的 Beko 的 F-Ship， 这还是亮哥第一次体验，因为我对那种户外的东西其实没有多大兴趣。照一下背后的这个屋顶，是不是特别有设计感，兄弟们？我背后就是印度洋，看看有多么的波涛汹涌。Welcome to 斯里兰卡。人生就是一杯冰巧克力，在你走遍全世界的时候，你才知道每一个地方都有自己想要的那种风景。印度洋，我现在就在斯里兰卡排名第1最野奢的酒店，踩在脚下。